眼睛下面有想要画出一些三角形，是斜的吗？没关系啦，应该正。你有看过？箭头是指上，箭头往上。倒过来的，就是五角形，可是尖尖的在下面。哦，是倒过来的五角形。就是里面写的。我想问你，要不要换人喽？换人喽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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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猫咪的就三条线。所以有人绕三条线，绕三条线。可以问我，你看是。然后，那我的右眼。你说你的这个地方吗？你的右眼。就是它是三个三角形，然后由大往小，就由大渐小。是，它是就是类似那种箭头，然后它就往就直的，然后一个大的，然后先有长方形，之后先有长方形，然后对你来说，你的右边的脸颊。如果画完检查去找他检查互动的时候。